这好多木剑哦，这好棒。因为酱只要里面橘子酱一块，我觉得那个橘子的香味，然后都有那个黑胡椒，很好吃哎。这有苹果哎。哦，一起牛肉培根吧。有那个蜂蜜芥末酱，甜甜的，还有口苹果。好吃。可以呀，可以呀，还有看可以呀。肯雅真的很好喝，肯雅 AA 这一支真的很好喝。你手冲蛮浓的，脾气还不错。其实连一边带子哦，是一块奶酥，奶酥配咖啡真的很搭。这个配浓还很不错。你烤完给我个撒肉桂粉那块，我刚烤出来的香喷喷。一小核桃的肉桂卷，一个正统很甜的这块，配一口肯雅。哦，就配一口厚的看看。都很搭，这肉桂卷真的还不错，肉桂卷蛮好吃的，吃核桃。好吃哦。